大家好，继续给大家分享肺经上的穴位哈。昨天给大家分享的是经渠穴，今天呢给大家分享这个穴位叫太渊穴，它就在我们的这个腕横纹上，这就是横横上，就在这个位置，腕横纹。太渊穴就在这儿，正好在腕横纹上，太渊穴。这个位置，这个太渊穴一般对我们人体的这个脉络和血管的问题有非常好的调节作用，所以它对这个心脏这个跳动异常啊，这个早搏呀，再就是房颤，静脉曲张嘞，再就是脉管炎什么的，效果都很好。这个穴位，然后也比较好找，用这个拇指这个指肚点住它，然后就这么拨它。就这么拨，一般呢摸到里面有一个感觉能按照一个骨头，这就对了。这儿太渊穴，痛感也算明显，也是3到5分钟，每天3到5次都可以。这个穴位，先按左边，再按右边，都是一样。用这个拇指的指肚把它按住了，就这么按就可以，这么按就可以。一般也会有，一般这个拇指啊或手掌有发麻的感觉，然后痛感比较明显，就找对它了。这个穴位，这个穴位呢也可以艾灸，15到20分钟，先左面再右面，这都可以。你就记得这个太渊穴吧，就是对我们这个人体的这个脉络和血管效果都很好，然后它还有补气的效果也不错。这个太渊补气效果也很好，主要就是还是对这个心脏这个跳动异常中的自觉心跳砰砰的那种早搏呀、房颤呐，再就是这个对脉络这个就是血管这个静脉曲张啊，或者是脉管炎呐，效果也都很好。太渊穴，太渊穴有这些问题的朋友，大家可以试一下吧。好，谢谢大家。